这一刀至少是高频武士啊！本地来圣泉宗，不是为了打个杂鱼的。我还没有败，我还有吞噬能力，只要我濒死，就能自动激活吞噬之力。你就这点力量吗？哼，还有点骨气，那就让你见识见识我真正的力量。还不够，你越用力，我越痛快。这就是掌门说过的抖 M 吗？怎么这么倒霉，让我碰上？去死！去死！去死！我感觉到了，吞噬之力即将觉醒了，体内的灵力全部都是我的了。啊！本帝还以为这家伙要搞什么大招，结果竟然直接昏死过去了。被踹成这样还在笑，这家伙绝对是资深抖 M 啊！本帝这双鞋是没法要了，回去就收。欺人太甚，竟然把我派弟子打成这猪头样！不是咱们那个奇葩弟子自己要求对手打的吗？嘘，你还嫌咱们丢脸丢得不够彻底吗？内门弟子蓝景，给我上！只许上不许败！圣泉宗剑客蓝景，何人与我一战？哼，是个耍剑的。周红，你来活了。掌门，这一战可否让给我？马永宁，嘟嘟说想看我切菜刀法的实战怎么样？没问题，那你就去吧。多谢掌门。为了哄一个小女孩开心，就上台比试，没有强者之心的你，不配与我一战。你先出招吧，因为我的刀一出鞘，你就没有机会了。这台词风格，我的逗比弟子里怎么混入个古龙画风的？马永宁不会输，因为他是一名刀客，却也不只是刀客。差点忘了，周红也是古龙系的。赛后得想办法纠正一下他俩，画风格要在我之上可不行。浪涛剑法，竟然是圣品剑技，浪涛剑法。此剑法据说如狂风巨浪，连绵不绝呀！尘风破浪。马永宁是古龙风，对手是港漫画风，这匹配度，我已经快压抑不住吐槽之魂了。抱歉，我不喜欢这么多浪涛。什么？如此厚重的气息，如此荒凉的刀意，若婉玉不跳离决斗场，肯定会没命。他不是普通刀客，他是万中无一的刀修，和剑修一样，都是星陨大陆同级最强的修士。咱们门派切菜都这么强的吗？你我将来必有一战，求之不得。我是何德何能，能当此动画主角？激励鹤群，宿主你平庸的是如此的突出啊！铁骨派竟然强悍至此啊！目前为止都是碾压式的胜利，所以这一场输掉的话，也影响不大。我的力量在6万斤左右，而他虽然资质一般，但却是7品武士。至少8万以上。没想到一个低品武士这么耐打。如果是往常，我肯定劝你投降。不过今日，为了门派的荣誉，你给我筋断骨折吧！果然和师弟们说的一样，你们铁骨派个个都硬得镇手。